阿猫的互动逻辑基本上哦，他们是只有做一件事情，叫做所谓的模拟狩猎游戏。你会看到强势猫跟弱势猫互相在追逐。可是如果有一个强一个弱的话，你会看到强的永远压在弱身上，甚至强的三不五时去骚扰或霸凌弱的叫弱势的猫。大家好，我是猫行为兽医师林子瑄。那我今天受到 Pet Talk 的邀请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临床常见的猫行为问题。猫家庭里面的那个阶级关系哦，事实上我们常常讲一件很好玩的事情，像狗啦，狗我们都讲说像个很，它是如果有画出阶级图来，它会很像一个标准的金字塔形状，它会有明显的上下主从的关系存在。那在上面的人有可能是狗的饲主或者他喜欢的人类，可是在猫的部分，像我们的教科书就写过一件很好玩的事情，说如果你把猫的阶级哦用图形去表示的话，它反而会很像一个。也像一座山，但是它像云雾缭绕的山顶，就是也看不太清楚，好像感觉有位阶高低强弱的感觉，可是你明显看不出，你没有办法明显看出来，比如说谁是最主要者，然后谁是最低下者，你就看到强势跟弱势的差别。那会有这样子的原因，也主要在于猫的互动逻辑啦。啊，猫的互动逻辑基本上哦，他们是只有做一件事情，叫做所谓的模拟狩猎游戏。你会看到强势猫跟弱势猫互相在追逐。可是如果有一个强一个弱的话，你会看到强的永远压在弱身上，甚至强的三不五时去骚扰或霸凌弱的叫弱势的猫。有可能这个例子像什么？两三岁的大橘公猫对上四三岁的三只脚小母猫、老病猫，诸如此类的。所以你会看到这两只猫在互动的时候，那些弱势的猫，无论是老猫、病猫、幼猫，它们不会主动去跟强势的猫竞争一些地盘或竞争一些资源。那个资源可能是水、食物、猫砂盆，甚至是饲主的互动跟关爱啊、关注能力诸如此类的。所以他们的阶级关系有点像是一个不太明确。我为什么讲不太明确？因为猫跟狗不太一样，在于就是虽然强势的会优先占有我刚刚前面讲的那些资源，可是相对来说，当这些强势猫它被满足了之后，它不太在乎其他的猫在干什么东西，它拿了多好的东西，它不会去做比较，也不在乎对方有没有或是有比它更多。譬如说啦。你晚上回到家，你想喂猫吃一些零食，还是什么小鱼干，就是诸如此类的东西，或者是吃饭都可以。你在喂的时候，那些强势猫先优先过来抢过来吃嘛。那吃完之后，你可能接二连三，它可能吃饱跑到旁边理毛，甚至开始打盹睡觉。你这时候拿出更高级的零食、更好吃的零食出来，那些已经吃饱猫其实不太在乎你们拿出什么东西出来，甚至那些其他接二连三那些比较弱势、比较胆小的猫才跑出来吃，它也不在乎。这是跟狗不太一样的一件事情，所以猫的逻辑在于什么？它的逻辑建立在于我有就好啊，你有没有猫不关我的事情，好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